热水器附近上门维修电话：400-697-6786，热水器24小时服务热线电话：400-697-6786，热水器附近上门维修安装清洗快速维修点：400-697-6786，专业维修热水器打不着火、不加热、漏水等故障问题，以及专业解决出现的故障代码，包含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26等，覆盖上海、东莞、北京、南京、厦门、合肥、大连、天津、太原、徐州、惠州、成都、无锡、昭通、洛阳、济南、海口、深圳、湘潭、烟台、盐城、福州、绵阳、荆州、邯郸、郑州、长春、长沙、青岛等全国所有城市附近维修上门服务。